是战主陈怡静，今天认什么？不满公正党的受委名单，阿兹敏放话要挑战安华。那根据《新报》引述公正党内部消息的报道，就说阿兹敏因为不满党中央受委职位的安排，和安华的关系出现裂痕。他甚至还放话说 ：“I will go against you in many years to come。”我未来将不断的挑战你。而安华也毫不客气地回呛对方 ：“I will take you on。”我会迎战你。那双方隔空互骂，这消息的可信度有多高呢？我们暂时不评论。不过前公正党主席旺阿兹沙昨天就向媒体回应说，任何人都可以挑战党主席。那就好像过去巫统的创办人翁查化也曾经受人挑战。不过旺姐劝告阿兹敏要 keep cool， 保持冷静。What is your advice to Dr. Sri Azmin Ali？ Keep cool。他说啊，既然都已经选择了安华作为党主席，那理应让他去领导这个政党，而且呢，委任领导阵容也是党主席的特权，不是吗？那不管怎么样，阿兹敏之前也曾公开表示，觉得安华公布的这份受委名单有欠公平，必须要重新检讨。而分析人士也认为，这也是阿兹敏追随安华30多年以来第一次对他说过最重的话了。那这是不是也意味着公正党内斗很有可能将再进一步加剧呢？